今天吃的羊肉的包子，羊肉包子啊。哎呀，嘿嘿，哎呀，怎么的？哎，搁点辣椒油，搁点韭菜花，哎，露馅儿，嘿嘿，哎，哎呀，这味道不错呀，这味道。哎呀，味道嘎嘎的。这还能啊？这边是好。哎，哎呀，好。哎呀，这还真香啊！哎呀，别太好吃了。哎呀，太好吃了！老子真的老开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做。走。太香了。
哎呀，哦，还真有多。这倒的够满好评，要说人狗评分有点不可能。老子给他脑盖了，鲜香鱼香豆腐，这玩意儿，哎呀，好，好吃，这小手艺，哎呀，哎呀。都行了。哎，哎，这也太好吃了。
然后呢，就让老盖啊多多少少又冒汗了。这一大块干的够满好评，我都感觉有点撑。哎，老铁老盖了，老铁们，咱们俩了，简简单单，今天吃虎皮煎饺。哎呀，看这做的还挺好，这点15、6个呢，肯定能吃饱。开动，啊，哎呀，来这小鸡儿。
有点小笨脚，我觉得都好啊。哎，刚才老干看我孩子，点，哎呀，啊，这个开刀啊，烫啊，不，哎呀，这味儿，哎呀，我操，哎呀，啊，哎呀。啊啊啊！这才是我说的，老子今儿怎么干的？王八孩子！哎，苞米面啊，里边是酸菜馅，西安有个别名叫酸菜佬，哎，出自老妈的老甜手啊。哎呀，啊，这味道。好了，哎呀，好吃。调味儿够了。
啊，好热。哎呀，还挺软。哎呀妈！哎，这也太好吃了，小时候的味道，妈妈的味道就是香啊！不多，哎呀，营养好，味道还不错。废话不多说，开喝。哎，配点石辣椒。哎，这一口好不好？这种，哎呀，这玩意适合炖鸡鸭子，啊，炒肉味道也不错。哎呀，香多了。哎呀，这香了，哇！
这太香了，太好吃了，老盖来，都碎了。味道不会。摔的，哎呀，看不出个数来了啊！哎，时间不够，打油10来抽，那个鱼味道还不赖，就是有点奇怪，爱吃不吃，耐不耐，老在劲了，老盖了，那可不一般。哎呀，来吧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干，那我还挺欢，正我咋干7年。哎呀，大母鸡，哎呀。
这是相当得劲。老外这么嗨。